他的位置，对，他就是能等一个连打带补的位置再出枪。是，不过奈何对面是没给这个机会啊。嗯，哦，这个圈形往东边切了，也没有东边切一点嘛，还是一个同心圆。你看齐志航一个人多大胆，一个人在 RC 近点，而自己的队友星辰和舒展都在最南边。嗯，在咱们打完 SE 的时候，咱们也是跟齐志航吃过饭嘛，就是本人就是一种放荡不羁，就是我是自由人，你别拉我，我就要收分。年轻嘛，毕竟你知道现在咱们赛场上年轻的选手那是越来越多了。对。而且敢剃寸头的也没有几个，有这么几个啊！来看一下宙斯啊，这边是没选择应对，选择直接冲锋的突翼啊！注意来了老冤家，但是近点 Zoro 先被放倒，这边只有两个人，哦，是要直接攻楼，直接踩火而上放倒了对方的 2K。Ice 是连打带补，但自己状态也并不好，嗯，可以打个药。是拖一下时间，队友在楼下再争取点这个状态啊。真的敢冲啊，你看扔个火都敢冲，他是没有任何信息直接盲冲，嗯，就听了你的脚步嘛，精神变位，我就是要打你。一瞬之间 RC 不小心还倒一个，那这样单动应该还可以再去追击一下， BTR 也来了，来了，这里圈边必须要冲防区了。不必他冲的是 RC 啊。那 RC 可以往后撤，你看 Sara 是在圈里的，而且在防区里。人家还在清后面，但正面 RC 还得再顶住对方的冲楼啊。嗯，这里拉下来 ，Abby 先打一个，第二个拉枪，换枪。不要怕我，很秀。这边是直接淘汰了对方，嚯，啊，今天这个手感啊，真的是可怕。嗯 ，BTR 这边是乘胜追击，直接选择先近点拉一下，哎，RC 啊。但这我是 RC， 我就跑呀。是的呀，你后面有队友架枪的呀。避其锋芒呀，兄弟。但是现在 Divine 状态也并不佳。哇，哦，这个拉枪没有问题，放倒了 Divine。直到一开始就被自己这边补掉一个啊。对，你看 Sara， 他在这里根本架不到，你还不如去找队友汇合。他是想往队友的那个地方去扔手雷啊。嗯。哎呦 ，BTR 今天打得也很主动啊。对对对。哎 ，RNG 好像是闻讯而来啊，有点想法。而且齐星航也是汇合了，他们三个人在前面卡住。这圈边很热闹，看来能收分。不过这边宙斯连打带不瑞，哎呦，今天宙斯这个手感真的是。确实起来了。真的是可怕。嗯。吉德刀赶来了。是，那 RNG 感觉到，哟，你超过分了。我看啊，超三分。是的，有前面淘汰分吗？但是你来看位置上来说 ，RNG 比宙斯要更好一点。而且 RNG 刚刚应该没漏枪，嗯，所以说应该是比较清楚宙斯的位置。悄悄摸摸的摸到了宙斯旁边，等你宙斯出来，我就哎，给你一刀，给你先给你放倒一下。毕竟刚刚你看宙斯这波跟突翼的打架上来讲，其实细节是拉满。对对对，真不容易啊。没办法，今天啊，咱们的目标就是淘汰金加冲分。宙斯想的，这一波我看我还能成为谁的垫脚石？我已经十个淘汰。我觉得可能在咱们评论区评论的时候啊，他们的领队已经翻译了他们说的那些话。我估计可能多少想证明一下自己，啊嗯。对对对，就看他们这把能不能拿到咱们的这个淘汰奖励金啊。哎，这里 Luxy 是被放倒，但这位置是能扶的。那往前走的话，要封至少三颗烟才能来到 Sara 的景点。没事嘛，马上刷圈，看能不能跟 Sara 是共存啊。哦，还有个车，哎，那就没事了。是，但是 Abby 已经盯住了 Sara。哦，看到一个侧身，只露一个小头。哎呀，着急了啊！这就是自信嘛，就你只露一点点，我都有自信可以打掉你。擦两枪。嗯，看一下这个圈。北圈哦，给到北切的话，你看到微博战队目前还踩在高点。是的，微博目前位置是不错的，看到虎牙也是在城区的一个最南边，而 RNG 也是一步之遥。哎，这把你觉得有没有像咱们 S1 有一把，微博在山上 ，RNG SMG 在山下，嗯，那把最后 S 微博是往下跳。是的。是
来了，一瞬间是三个战队在这个防区集合啊。嗯，不管你 BTR 跟宙斯打得怎么样，哎，在 MRG 就是在圈边等你。是的，你们俩现在都在互相纠缠，是一个合租的情况，还没有正式打起来啊。对，现在要分到底谁是房子的主人。嗯，原则上来讲，宙斯只剩两个人啊。但是你看啊，今天 BTR 还是宙斯，两个队伍手感都很好，其实鹿死谁手还不好说。宙斯说：“我一定要保住这个奖励金。”嗯。对的，这里目前宙斯也是来到11个淘汰，非常的高。确实啊，现在宙斯在楼顶，他没有这个视角能打到 BTR。Zaxi 率先过点，但是没有被打掉。这样的话就是卡住了宙斯啊。嗯，那这样的话，其实宙斯比较被动了，因为对方已经是拉到对面了。但这边是要个二打二。嗯，想要翻吗？拉过来了，跳下去 ，Liquid 差一枪，赶紧再拉回来，再调整一下。本场手感非常火热的 IC 5个淘汰，先打一个。这边是被放倒，再往前面的房子再转一个，队友已经倒地啊，扶不了了，只能看自己凭个人能力打。又放倒一个 Luxy， 最后还剩 Zaxi。是的，舒展这边不断在帮忙这个输出啊。那这样的话，哦，一串三 Zaxi， 太猛了。这边是一波混烟，是帮助队友找了一个机会。不过你出得去吗？进不去了呀，安吉卡着你的。是的，安吉一直在观察。来了七七行，啊，这就是。殊死一搏啊！对，淘汰了本场的淘汰王 IC。哎呦，这一波怎么说呢？安吉帮了不少忙。嗯。但是凭借个人能力啊，也是一己之力淘汰了 BTR 三人。宙斯说：“我这波真尽力了，我看我这13个淘汰分是真的尽力了。对，能不能再成为垫脚石啊？”啊，目前相对来说，就微博的淘汰也是比较靠前的。这圈型是往南切了一下，给到了虎牙 FA， 但是你看 RNG 的三仓也是在圈的。是的， RNG 这一边已经被他清的差不多了，不过虎牙在这个位置一直没有收到什么淘汰分啊。是的，对于微博来说呢，如果有车的话就可以猛虎下山。是，但微博这个高点还是比较香啊。先把圈外的那个紫色队伍VL 清掉，然后再下山。VL 我们赛前也说算比较稳，不过这边纯洁的高点是被机器行已经发现啊。对，有个小台阶可以挡一下。是的，但你一旦被发现你就不能很放心的去输出啊。嗯，封个岩，封个岩，不着急。是，虎牙在这个中心点也是做了很久的观察。RNG 啊，先卡 DOZ， 你看包括 Power 88也能帮到 RNG 配合一个枪线。对的，因为这边都是有这个圈内的掩体嘛。对，那就也是率先下山，你看前面有很多的集装箱可以躲。我们说太多次下山的亏，哎，哇，哦，野猫来了！这没想到在这个小窗口还有野猫的架枪啊！不愧是野猫啊，我感觉野猫有点微博杀手的感觉。哦耶，这专克微博是吧？对对对。那里面七四啊，也是直接这个输出了 RNG 啊，嗯，放倒了星辰。这位置想补分，但是不能再掉人了呀，烟雾太多了，补不了。是的。那其实我觉得 DOZ 收集到这个信息是可以往 RNG 这边打的，放两颗烟就能过来了。但 DOZ 目前还是挺被动的，因为你看到这个前面 Power 88一直在输出刚刚的 DOZ 啊。对，也是因为他们人数更少一点，而且旁边还有Power 88的枪线嘛。但微博趁这一波他是下山啊，并且是拉到这边的近点。也是知道啊，回 FA 那个防区那个方向不好进，我们就是走侧边吧。但他不一定知道 AJ 在近点。对。哎呦 ，DOZ 这边是输出了星辰啊 ，RNG 目前好像是收到枪线有点多啊。对 ，DOZ 也是收集到信息嘛，必须要打那边，必须要打 RNG 那个方向。他得做选择，直接拉过来。哦，那星辰是补不了了。是，诶，这边侧面还有七四架枪。哇，七四这个架枪真的稳，不管你是谁，只要你敢露，我就能打倒。而且是个 AK 的架枪啊，招牌了。三倍镜 AK。是的，那现在的话 ，RNG 只能往后面再撤一下。不过，哦呦，七四还在输出。哇。哎呦，这虎牙这个位置舒服啊！嗯，就是所有的分我都要。但是 RNG 已经避开这个输出点了，现在 DOZ 也不敢往那个侧边去拉了。对，而且你看虎牙现在是整个决赛圈里位置最好的一个队伍。但他后面有微博啊，因为他在前点其实做了太多事情啊。这个圈型刷出来的话，对于虎牙战队来说呢，就是要卡掉西南部的所有队伍啊，比如说 RNG。是的。而且好歹是这个地方稍微有点进圈啊，但是 RNG 只有两个人，而且虎牙七四，其实他这个楼啊有三层，他们可以每一层都放一个人，那这样的话 RNG 是根本就过不来。 RNG 还是很想找机会，不过这里是已经发现了独狼的位置，帮助微博缓解了一下，应该是听到了脚步，虎牙纯洁一个人看侧面。是的，但微博趁这个时间他是提前进圈了。我觉得纯洁呢确实可以把这个独狼先卡掉，因为你看他是个高打低，很方便。是他不漏，纯洁得找个角度去制裁他，他头上是有这个天窗的。随着这个蓝圈的刷新啊 ，AJ 是一定会被逼出来。你看他已经开始慢慢移动了。他还是尝试着去打一波。嗯。
有可能会存在的一个效果，就是他知道了纯电的位置，然后给他反秒，这是有可能的。那这样的话对虎牙的断后面来讲是一很伤的事情。对对对，哦，没有机会，没有什么问题。是的，又是虎牙跟微博大战。但是还是要先把侧面的那些队伍先清掉，然后咱们再来打一个决战。所以说现在虎牙跟微博是平分这个圈型啊。对对对，哦，这里看到了北北斋的侧身打了一枪。尝试告诉一下，我知道你的站位了啊。你看七四啊，老练啊，就这么一颗缝，对吧？瞄人缝，就是老师城的队伍啊，他就会知道这么多啊、这小 tips 啊。这一看就是老选手，是新选手一般来说就是，哎，你看他铁皮拉出去就打，而不是走这种缝。哎呦，但这个缝也是怎么说呢，挺招风的啊。应该被发现了。对对对，经不起讨论，你知道吧？嗯。看一下微博现在怎么想啊，也是想把位置给控住啊。是，哦，一个手雷双响鸣，谁能来救一下？这坦太靠边了呀！哇，这里但是还能往回爬。是的，是的，现在雨果还是专心的在这个架枪啊。嗯，还是要卡一下 RNG 嘛，毕竟 RNG 对他们来说也是一道很大的威胁。哎呦，那虎牙一瞬之间只剩两，哎，能救一下，还有三个人啊。能救一下，能救一下纯洁。是的，是的。那这样的话，你看舒展其实已经被放进来了。他虎牙要进圈的话，是必须要打 RNG 的。他因为他打东边是没有什么掩体嘛，不能打微博那边。但是你 RNG 往前走动脚步的话，我们这边是能做一个反打的。哦 ，RNG 是往前走，想率先先打炮八八，被齐翔一串二，也是被限定了这个进圈位置，就剩 VAL 了。那这样来说的话呢 ，RNG 就首先要卡虎牙 FA 了。是。除了 VL 之外，其他都是我们 PL 的这个战队啊。嗯，这里你看，其实虎牙 FA 他不好出来，他这个门啊是被 RNG 死死架住的，他只能封很多的烟。他封很多的烟，并且他还找机会去打。对对对，这里先扔手雷排点。RNG 再往北边走啊。三个人三打二，如果这里一旦打起来，其实又是给到微博的机会。是的，微博已经提前开始供这个围墙边了。来了，野猫、雨果、纯洁三人。怎么是一个环形打架的模式呢？嗯。哎，舒展拉回来了，想拉个背身吗？听到脚步了，这里直接是前枪先放到了舒展。那边齐齐航还在正面面对 VL。齐齐航这个就是死架，是就架过点，架过点，不着急。哎呦，还不知道人的具体位置啊，听到了。哎、野猫这里不能一个人上，要带着队友一起上。对对对，这样才能补枪。打过先锋，一颗闪、哎，怎么说？有机会吗？再创造一下。没有没有，再等个机会。哎，怎么打换了一个人？哎。不过这里还是把齐齐航清掉，这野猫是没想到，哎，又是一个反打，又串一个，还有吗？那只剩下微博战队了呀。是的，那这微博的机会是已经来到了最后，我们恭喜微博吃到了本场沙漠地图的金。哇！哎，我觉得微博在旁边就看了很久啊，就嗯，打完了。就齐齐航那颗闪啊，闪了野猫之后，野猫本来是抓齐齐航的，结果抓错人了，怎么是 VAL 的人？哎呀，真的是不过自己的这个队友啊，在后面是补上这一枪。对对对，不过最终的胜利还是归属到了微博啊。嗯，这就是你看啊，西侧一边一打起来，微博本来就是一个坐收渔翁之利的位置。对的，因为一开始你看到虎牙在高点也是不断的想着去限制微博，但实际上微博的一个生存性是很强的，你根本没有办法对他做什么。对，一开始被七四还是谁被放倒之后嘛，就知道那条路过点太长了，那么就别走那条路。但那个手雷啊是真的优秀。对，就位置包括时间点掐得刚刚好。嗯，然后导致说正好是在进圈的路上，你也没办法做事情。大概距离是在三十米吧，正好是一个投射的范围。对的，因为刚刚其实在那个地方也是对微博做了很多的一个限制啊。听说你会瞄人缝，哎，我就手雷招呼你。是不是因为我们讨论他太多了？确实，我也确实啊。微博这一击吃完之后，我相信他们的心里真的是牢牢的一个定心丸。哎，我觉得就是从昨天开始就放松都不能再放松了。但其实虽然很放松，放松，但也没有说掉以轻心啊，因为现在咱们看到海外战队的这个实力也是日益增长。是，你看宙斯疯狂的追分，从前期一圈打到七圈。我知道现在我觉得有个看点就是说宙斯能不能拿到本场的这个淘汰金，就是他每一场都成垫脚石。那对，到底这个我记得刚刚应该是有13个左右的淘汰吧。对，宙斯、应该是能拿到。不知道，我只能说应该，我不能说死、对的对的。所以宙斯我相信也在等这样的一个结局，就包括我们每一场看到宙斯这么努力去打架，但是一直擦肩而过嘛。嗯，是是是。不过也确实啊，我们在这个决赛最后一天，相信我们的看点已经不只是奖励金，而是我们整体所有战队的一个名次、啊、就是打架呀。对，好看。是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所有战队经历过这场之后的积分情况是如何。
好的，本场比赛的第一名是微博战队24的总分，第二名是宙斯16的淘汰分和18的总积分。是的，包括RNG这边。